好，来关心的是央行利率连三升，对于这百万的房贷族来说，第四季可能利率要上看2%，这追上14年前2008年金融海啸水准。至于更多内容，马时间交给秦涵。好，的确，央行持续的在升息，对于房贷族的压力来讲是首当其冲的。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时间轴，也就是从今年3月份开始，台湾跟进了美国联准会，也启动了升息循环。所以呢，在3月的时候，台湾的央行是升息了一码，之后在6月份还有这次9月份是逐步的每一次调升了半码。那现在现阶段房贷族要怎么样来因应呢？因为我们其实可以看到市场上面有很多的预测，包含像是最近房贷族为什么压力颇大，最主要的关键就在于很多的市场分析最快有可能在10月份的时候，超过200万的指数型房贷户，他们的房贷就会提高到1.87%，甚至还有专家认为可能等不到央行12月，也就是第四季的里监事会宣布升息，到时候可能会提前，也就是在11月份的时候，房贷就可能提早的冲上2%，这个2%大家不要小觑，因为是追上了14年前，也就是当时候2008年金融海啸时候的状况。事实上，央行其实在9月份宣布升息半码的前夕，房贷族就已经皮绷得很紧了，因为可能就陆陆续续接到，包含像是国内的5大银行，像是乘坐新房贷的台银、土银、和库，还有第一银以及华南银，他们最主要就是来乘坐这个新乘坐的房贷，他们那个时候的房贷利率就已经来到1.73%，其实差一点点的百分比，对于房贷族来讲压力都不小。也就是我们稍微帮大家换算一下，假设你跟银行贷款的是1500万，20年期的房贷，到了10月份，最高的房贷来到了1.87%，你有可能一年就会增加11000多块的利息哦，这个对于房贷族的压力当然可想而知的巨大。只是除了房贷之外，我们还要来聚焦在新台币的部分。新台币最近我们可以知道持续的贬，而且这个贬值的幅度是相当剧烈的，也就是现在大家都在看台币什么时候会失速列车来到32元字头，而且可能就会在本周来见到了。因为我们就来看一下，其实今天开盘是股汇双杀的，在开盘的时候新台币是贬了4.5分，那个时候还有31.71元，但随着美元指数不断的一路往上冲，现在是来到了114，台北股市重挫超过270点，也就是还失守了国安基金的防线，所以这一路下来新台币的压力就更为巨大。在盘中的时候先是贬了1.85角，来到31.85元，结果持续看到这个股汇双杀，外资不断的把钱汇出台北股市以及台湾的一些汇市之后呢，就扩大了贬值幅度，新台币贬了超过2.36角，是来到了31.9字头，31.9是创下了5年9个月以来的新低。所以最近在网络上面，很多的投资人都在好奇，也频频的发问，就是现在能不能用新台币来去买美元呢？因为我们可以看到美国升息了3码，而且是不断的每一次都调升3码，那台湾半码半码的升，这个对于台美的利差来讲是持续的扩大。所以很多人最近都有观察到，有一些大户他们似乎是把存款台币的存款换成了美元，因为呢，现在美元的定存利率有来到3%的，是比台币高出许多。所以在网络上面就有网友自曝说自己在金融业上班，透露上个礼拜五9月23号的时候，好多的大户把300万的台币都换到美金来定存，就为了来去赚定存的利率，还有台币跟美元的汇差，也看好美元会持续的往上涨。可是汇率专家就提醒啊，如果你现阶段31.9了，你才想要来去把新台币换美元的话，可能是有点晚，因为呢，可能赚不了多少汇差，你还要承担相关的风险。也就是说，真的到了32字头，会不会还一路往上的贬值呢？这个部分专家认为风险有点太大了。不过其实新台币的议题对于央行总裁杨金龙来说是25年来最大的挑战，因为今年以来
台币在年初的时候还有见到27字头，现在已经快要逼近了32，这个高价低价的差距已经超过了4块钱，所以呢，根据2008年国际金融海啸的时期，那个时候的高低利差差不多也就是在3.54元，今年已经扩张到了超过4块钱了，这个是25年来最大的价差，所以显示央行总裁杨金龙他上任仅仅4年半，新台币的汇率在1年内的波动幅度就超过了央行前总裁彭淮南在任的20年。毕竟现在可以关心到，包含像是日元、还有韩元、台币都持续的，甚至人民币已经破了7字头的整数关卡，所以可以看得出来，新台币在短期内32字头应该是很快就会见到。以上是这节的财经资讯。可是会让免疫力低下、代谢不平衡、皮肤状况变差。旺旺推出的梦梦水就是要解决大家烦恼的好帮手，白桃风味酸甜好喝，也欢迎大家扫左下方 QR code 或是上快点购网站订购。